听懂没有 ？OK， 好。那各位朋友，安利符不符合七色？如果你把六个部分发展出来，那有没有价值？好，来，我们来探讨一下六六大顺的人生。OK， 第一，钱。各位朋友，在 MA 里面，你如果真正把这六个部分发展出来的话，你能够赚到怎么样的钱？第一，各位朋友，钱呢，我们一定要跟时间比较，有钱有时间，有钱没时间，没钱没时间，没钱很多时间。如果是给你选，你想选哪一种？有钱有时间。第一，你如果不是创造系统的，你不可能有钱有时间。第二，如果你不是买系统的购买者，你不可能有钱有时间。所以第三，如果你是上班的，你跟有钱有时间没关系，你是属于没钱很多时间，不然就很多没时间，但是也没钱，忙到又没时间又没钱的，有没有这样的上班人？有。只有参加系统一段时间，成功转型，你才会变成有钱有时间。第一个 ，MA 给我们的钱；第二 ，MA 可以给我们不受限制的收入。不受限制，各位朋友，不受限制这四个字不是随便可以讲的。如果今天你在你的行业、你的领域或者是你的生意赚到10000块，有可能已经是顶了啊。但是在 MA 里面，如果你赚10000块，有可能才开始啊。听懂没有？就像我赚了200千，几年了、啊，每一年200、200、200这样赚到险了。我讲200千好像不是够用了，在 KL 要买大房子就要赚400千，我不受限制，我自己决定。你的公司加薪水谁决定？你的生意要增加收入谁决定？市场。听懂没有？经济风暴，对不对？但是在 MA， 生意好，行情好，就很多人买多一点；行情不好，就很多人进来做，所以你生意是不合受限制的。因为我们是建立人，你要从这个角度去明白。安利已经50年了，各位朋友，经济风暴对他来说，切，他讲。听懂吗？所以经验啊，明白没有？所以不是祸半是苦，不是人一世苦啊，很多人做一半还怀疑啊，你就惨了，我跟你说。所以各位朋友，安利不受限制的，你赚了400千不够，你可以定600千的收入。现在最高的 FA 70.8.76 million，点下方的考生要回来了，他们一定增加，因为听说去年我们的成晚分做到90点， MA 的 plan 只有70点。听懂吗？各位朋友，不受限制，没有第二个行业敢讲。第三，不断成长。什么叫不断成长？各位朋友，你知道哦，你们懂 plan 的哦。OK， 如果你退休的时候你有6个弟弟，你把你的生意传给你的孩子，5年10年以后，这6个弟弟在系统的培养底下，它变成6个钻石，你就不是钻石了，知道吗？听懂没有？1个钻石3分，6个钻石就 FAA 18分，你马上从一年400千的收入成长到1年1.5 million。Business class 2次，马上 upgrade 成为 First class 4次。各位朋友，为什么我跟我朋友讲没有机会穷了？因为我现在有9个部门设定目标，2015要做钻石，我就是皇冠大师。各位朋友，4个部门明年会脱离做翡翠。为什么？因为我们要干就快快进来再干一次，因为危机就是转机，我就是等到经济风暴才出来fight的。为什么？因为这个时候是最多人才给我们的时候，这个时候是最好的时机，你不要再等，明白吗？你再等你要等多10年经济风暴才来，你慢10年你几岁？听懂没有？已经闻到棺材响。听到没有 ？OK， 好。那 MV 还可以什么钱？不断成长，还有可以赚到第四个不在职跟不在事收入。各位朋友，不在职啊！各位朋友，不在职，谁有不在职收入？皇族、歌星、作者、发明家，听到没有？你试想一下，你3天不去公司，3个月不去公司，看你还有吗？对不对？还有第二，就算你有不在职收入，你没有不在事收入。什么叫不在事？做了传给孩子的。今天如果一个医生，他有一间很大间的医院，他在的时候他可以赚很多钱，他的那个医生牌他死，他不可以传给他的孩子，对不对？
他有不在职，但是没有不在世收入。MA 有没有？所以 MA 这个钱要不要赚？第二个 MA 的第二个叫做健康。各位朋友， MA 的健康我以三个角度来跟你讲。第一，心理健康。你不觉得外面很多人心理变态吗？我看你样子我知道有的人是你一点怪怪的变态，从眼神都可以看到的嘛。一个人心理要健康，一定要在健康的环境成长，心理才会健康的，听懂没有？第二，思想健康。思想健康对一个人来讲是多么重要，你知道吗？但是思想健康要靠环境，靠老师，靠提醒，靠书本，对不对？靠你接近的朋友。 MA 积不积极？是啊。第三，身体的健康。你每天在听营养早餐，你怎么样你都懂得什么叫做保健，你知道高血压怎么调理，你知道便秘怎么调理，对不对？所以各位朋友，在 MA 你可以赚到这三个健康。接下来第三个，家庭。各位朋友，很多人很多钱，很多的房子，但是没有家。为什么没有家？因为没有教育，没有文化。各位朋友，我们安利有没有教育？我们第一开始从家开始教育起。家里有谁？家里有父母亲，家里有太太孩子，家里有兄弟姐妹，家里有自己。你能够透过安利给父母亲最好的礼物是荣耀，给太太最好的礼物是保障，给孩子最好的礼物是榜样，给兄弟姐妹最好的礼物是机会，给自己最好的礼物是成就，给朋友最好的礼物是希望。透过安利，你能够把家变大，把地球变小。以前我们没有安利，我们哪里有这些？我们没有上大学，因为没钱。我姐跟小妹就是因为我们改变了做安利，他们才有钱上大学。今天我们上两个礼拜才在营顶办一场大会，我姐是主讲嘉宾，我是导师，我的小妹是带动的，我爸爸妈妈坐在底下，快乐啊，那种表情，那种骄傲啊。然后每一个学员都去跟我爸爸妈妈谢谢你们，因为有你们，你们才把老师生下来，你才把你的孩子栽培得这么好，让我们有机会跟他一起学习。谢谢你，谢谢你安迪，谢谢你，谢谢安哥，每一个都跟我爸爸妈妈影响。我爸爸妈妈讲到现在还没有完呢。各位朋友，想不想给你父母亲荣耀？第二，你的太太跟你这么久，你有没有给她保障？很重要。你三餐还不能够温饱，你给她那种不快乐的生活。各位朋友，男人啊，你要懂得争气。接下来，孩子，孩子影响最大的就是妈妈跟爸爸，爸爸是最影响的，整个家里的 leadership 就是爸爸的影响。很多的父母亲没有做榜样，把孩子培养成为，孩子是国家未来的栋梁，对不对？但是很多的爸爸妈妈把孩子培养成栋梁，因为没有榜样，天天鞭策孩子，自己又不努力。 OK， 然后呢，给兄弟姐妹最好的礼物是机会。你看到多少传统生意兄弟姐妹一夜变仇人，砍来砍去，对吗？但是通过这个生意，我们能够给他机会成就自己，也能够成就大家，明白吗？就好像我兄弟姐妹全部都干安利的，我姐跟姐夫是 GM 来的，他们都干安利，你看他们。所以各位朋友，你看多快乐啊，我们全家天天在谈安利啊。 OK， 然后呢，给自己什么成就。我觉得我30岁哦，我30多点了哈，我觉得走到哪里都被人爱戴，被人需要，被人尊敬，我觉得我很有成就，你觉得呢？如果今天只不改变，10年前我是车衣服，我上来讲车衣服大会，你要来听吗？对吗？然后最近我到处去演讲，还有很多老师就开始打电话来，哎，你等下去演讲 extend 顺便去讲课，我们包红包给你。各位朋友，你是想想你有没有看过哪一些老师，你能够去到哪一边玩，然后随便去找一间课室走进去讲课的，你算的。但是 MA 可以，对不对？所以各位朋友，真的给自己最好的礼物是成就，被尊敬，被爱戴，被需要，真的就是成就来的。 OK， 然后呢，我的朋友只要见到我都很喜欢听我讲话，为什么？希望嘛，听到我讲话就充满力量。各位朋友，今天你听我讲话有没有充满力量？有。有没有充满希望？有。
如果听我讲话都不会感觉的人，你已经是末期了，差不多了。各位朋友，第四个人生的六六大顺，我们要有朋友。这一辈子我们要搞定的问题就是，我们要有老伴，我们要有老本，老本啊，我们还要有老友。如果老婆死了，我们还有老友，对不对？老伴死了，我们还有老友。但是各位朋友，你的身边猪朋狗友比较多，还是良师益友比较多？猪朋狗友讲废话，就把你变废人；良师益友讲有用的话，才会变成有用的人。各位朋友，你相信近朱者赤，近墨者黑吗？你相信跟什么人在一起，最后变什么样吗？以前有三个好朋友一起去岛那边度假，要回家的时候，他的船就怎么样呢？翻掉，然后他们就被遗弃在一个孤岛。在孤岛饿了三天三夜的时候呢，突然间呢找到了一个像阿拉丁神灯的这样子，然后用那个来装水，就把它插的时候，突然间有一个阿拉丁神找的飘出来，他说：“你们三个什么事，主人？你们把我放出来，你们每个人都可以有一个愿望。”第一个就开始许愿，老大就讲：“我以前是驾的士的，现在我不要驾的士了，我要做的士的老大。”OK， 好，然后呢，飘就变成的士的老板了。第二，老二就说。以前我是在那个 7-Eleven 做服务员的，现在我想要有时间的 7-Eleven， 听懂没有？然后呢，啪就变成 7-Eleven 老板。第三个，老三你要什么啊？我不知道嘞，我一直来都跟他们两个很好，现在你把他变走了，我觉得很闲呢，我要你把他们两个都变回来。最后那两个倒霉鬼又。这个故事就是给你知道，你跟什么朋友在一起，你就变什么样，对不对？所以能指引正路的朋友叫良师，能够同行正道的朋友叫益友。所以良师益友，朋友何止能够让你成就一生，也能够让你学染一生。听懂没有？你自己选择。第五，成长。各位朋友，在安利这个环境，我们没有嫌弃你。当你不会不可以的时候，我们要你慢慢培养你，让你成长，让你收入成长，思想成长，听懂没有？当你丰富了自己，你还可以丰富别人；当你达到你要的，你还可以再成就，对吗？在这个环境，你能够找到终身学习的榜样，终身成长的环境，终身奋斗的目标，你可以一直成长。但是在外面，你能够找到这样子的吗？你不会的时候，谁决定？别人要不要你，他决定；能不能你决定。但是在这边，要不要你决定，能不能我们决定。听懂吗？所以各位朋友，最后一个旅行。如果你做了钻石、翡翠以上，每一年一个；钻石一年两次，就好像这个我们的国顺，19岁，我看他听到我很认真哦。5年过后就是24岁，国顺大学毕业的时候，他做成一个钻石，开始就旅行，活到80岁。哎呀，一年两个 trip 就是56×2，112个国家，每一个 trip 最少30,000有没有花在你身上？有没有去布拉邦戈啊、朗高义这些地方？有没有去了全部娱乐国家？你算一下，只是旅行，有没有欠你几百万？有去过外面自己旅行的朋友，你就知道叫赶鸡赶鸭团，5天4夜，3国2地游。听懂没有？那天我还听一个嘉宾去我们中心分享，更好笑。他讲：“天哪 ，MA 的这个旅行跟外面的旅行天壤之别。他们去那个中国，然后最后呢，因为那个团长是喜欢打气功，5点半全部叫他们起来打散功。”他讲：“气死他！从此那次都不要再跟团去国了。”讲，各位朋友，这叫六六大顺人生，你要吗？难道你听了没有一点心动吗？人生最难的不是努力跟奋斗，是抉择。只要你选对，各位朋友，你就去克服难，不要给难克服。刚才那个大哥85块没有，放心，你去借去 loan ZIBB 85块，听懂没有？很快你卖2个产品就赚回来了，听懂没有？在中国我去讲课的时候，我听到一个这样的故事，你们要不要听？要。一个乡村的村姑，你知道中国是重男轻女的，他们只能够生一胎的。第一个他是大女儿，哪里知道哦？好不幸的，他的弟弟出事，小他几年，然后呢，爸爸就不是很疼他。在14岁的时候呢，没有给他什么教育，就跟他说：“女儿是赔钱货，你就出去跟我赚钱养弟弟。”就这样子一送，就把他送去一个家
做保姆，就是做那些好像 babysitter 这样子，一个月350块的人民币每一个月，就这样子，没有目标，没有梦想，没有希望，没有人关心，没有人关怀，活了4年，哎，活了6年到20岁。20岁的那一天，他的老板就带他出去菜市场买菜，不小心就撞见一个钻石，你知道钻石到处撞见线的，对不对？这钻石一撞到他，就看到他的手皱皱，他说：“宝贝，你的手干嘛这么皱皱？你到底今年几岁？”那个女孩子跟他说：“我今年20岁。”天哪，宝贝，你需要懂得什么叫做女人三娘啊！今晚我们有一个美容沙龙，你来听好不好？这个女生呢，从来没有人这样子重视过她跟关心她，她心动，她感动，她跟老板说：“今年能不能让我放假去听课？”老板答应她，让她去听课。在走去会场的时候呢，在门口需要交2块钱的人民币，她竟然没钱，她只站在窗口。7年过去了，这个女人27岁，今天是中国的执行钻石。在做到钻石第一年的奖金，她把它换成现金，用麻包袋叫人家抬回去东北，从村头走到村尾，给她爸爸讲：“女儿不是赔钱货。”她的一段演讲激励了很多人。她说：“第一个我要感谢的是我自己，在我非常低落，没有人爱戴，没有人疼我的时候，我每一天都跟上天祈求，因为我没有放弃过我自己，所以今天上天安排了各个的机会来协助我成功。所以各位朋友，请给我一个掌声。”他说。所以各位朋友，那段演讲我看到，我是在流眼泪在底下，我真的太感动了。我说，一个这明明有条件的人，因为他遇到了一个人，选对了一个环境，再加上一个机会，他今天改变了。但是在我们身边有多少的朋友，他的思想残障，肢体没残障的，各位朋友，各位朋友，人可以很将就，也可以很讲究。你可以选择平凡，你也可以选择贫穷，你也可以选择不平凡，它是一个选择。生于贫穷不能怪父母，但是死于贫穷我们要怪自己。在12岁，我们家里经历一场很不愉快的事情的时候呢，我跟我自己发誓，我不要让我的下一代再穷，我要让我的父母亲过上好日子。好死不死，23岁的那一年给老板骂妥，所以他就给我最后一条给骂通。今天各位朋友，我希望通过这一场的演讲，这一场的分享，重新让你发现你自己，不要放弃自己，好不好？好。明天老师还有更精彩的演讲也准备好了，要不要听？好。明天你听完过后，你就会跟着大彻大悟，原来安利就如此简单，要不要来？好。所以各位朋友，那今天我的分享就到这里，谢谢大家。